耶稣被钉死的时候，他旁边有两个囚犯，然后我们看见上面这个牌子是比拉多亲自写的，说我是这是犹太人的君王。我们看到这里有一群妇女们，有玛利亚昏倒了，这边有若望。耶稣所爱的门徒，因为若望福音特别强调，这有他在场地，除了妇女们以外，然后这边有一些士兵，他们在打赌要把耶稣的衣服，不要分开，要谁赢了就全部拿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些小细节，左边跟右边的，我们看过了耶稣的比喻说，末日审判，君王要对右手边的说来，对左手边是下地狱吧。那么我们台湾这边，我们说右道跟左道，当然这个右跟左不是我们看着然后右左，是耶稣的右手边跟左手边的。平常都是这样子，不是绝对的，可是常常是这样子。所以看这个版本也是，可以看得到，耶稣的右手边的是好的囚犯，耶稣的左手边的是不好的囚犯的。他的比较黑的，比较扭曲的，那么我们看，这些细节以后，我们看这些士兵，我刚才说的，他们把耶稣的衣服，不要切，然后就掷筛子，然后就赢了，然后这个就是有道，另外一个版本安吉丽可的版本，这个故事很感人的，因为这个有道。就是，骂了另外一个囚犯，因为，他在讽刺耶稣说啊，你救救我们吧。然后后来，这个人跟耶稣说，请记得我，到你的国度，请记得我。然后耶稣说，你今天就要跟我一起在天堂里，所以这个是的确是第一个，我们肯定是上天堂的人，